你要什么，姐？半根红肠。半根红肠，我都还没开始，你就半根红肠。半根红肠。老哥，你看那美女笑哈哈啊！我是看你笑哈哈。你看我笑哈哈是吧？地做的不到位，你那还要留下来。一个海带。对。半个素鸡是吧？一个海带，不要素鸡。不要素鸡啊！还有什么？一个海带。对，10块钱的猪头肉。10块钱的猪头肉，瘦一点吧。是不是我对，瘦一点的。瘦一点啊。对，现在多少钱？等一下啊，帮你先把这个称一下啊。甘露子。可以理解啊，可以理解。有点小紧张。现在10块啊。现在18。然后再搞一个这个。腐竹是吧？对对对。剩下的帮我全部弄成牛肉。全部弄成牛肉。牛肉要不要拌？要拌，全部都放在一起。全部都拌啊。一个50是吧？对，50啊。好，31啊，算你50啊。啊？50就算50了啊。为什么？啊，31嘛，52块钱嘛，算你50嘛。不对吧？哦，一共50块钱。一共50嘛，算你50嘛。我以为一共31块钱，算我没有50块钱。一共50啊。对了啊。好。其他的正常放微辣。都正常微辣是吧？好。正常拌了。对。好热。哎呀，有没有吃？不用吃。都要啊。都要。来，徒弟送客啊，这边。美女，老师再来。你要什么啊，哥？那个。你这个头发比较亮啊。靓仔。还是你比较帅一点。你耳朵也比较亮。对。要什么？来个猪蹄。猪蹄一个人嘛。啊，对。一个人50啊。上来就一个猪蹄。还有呢？2根腐竹。2根腐竹。15块猪头肉。你不冷啊？穿短袖。等一下上去就。哦，还有呢？15块钱猪头肉。15吗？瘦一点的。这嘴巴活肉，你要瘦啊？不是我吃，我女哦，你女儿吃是吧？那我给你拿。女朋友吃。女朋友吃啊？把女朋友叫过来啊。她在上面出来。哼。瘦一点啊。对。15啊。13。对。还有剩下的烤鸭肠。6块钱鸭肠是吧？对。先帮你把这个切一下啊。6块钱鸭肠，6块9，算你6块，刚好50啊，老哥。好，现金啊，来放我口袋啊。操作有点神。把你口袋。激动了。激动哦。哎，炒菜。这骨头，看着你比较紧张嘛。我看到你也紧张啊。我看你一点都。直播间8万人，咋不紧张？你一直在看直播是不？我看你手一直在点赞呢。赞都点完了，3000赞点完了。3000赞都点完了。什么都要吧？多放点花生米。多放点花生米是吧？好嘞。看到我紧张啥？我就是一个卖大锅卤菜的。我看到美女比较紧张。来，徒弟送客啊，走那边。大哥，好吃再来。无为店送汤味啊，
持续售卖中。拌的时候是正常给你拌吗？对。我们的蔬菜已经出锅了啊，每天都是现卤现卖，不留隔夜菜。可以。下一个是谁？你要什么，姐？两个海带，两个海带是不？一个，然后2片藕，两个，然后再要2片藕2片藕是不？ ，10块钱的牛肉，好，10块钱这个啊。然后那个翅膀给我来2个，鸡腿给我来2个，翅膀几个2个， ？2个翅膀是吧？一个2个，然后2个鸡腿2个鸡腿，然后那个半根红肠，半根红肠，然后再要2根排骨吧。 2根排骨是吧？好，2根排骨啊。这里啊，哎，香菇有没有？香菇有的，你要给我拿4个香菇， 20啊。然后4个香菇， 4个香菇是吧？帮他找一下啊，一个、2个、2个。等你回来， 3个，你今天去不要花好多钱啊！我今天去不要，就3个了。那你再给我拿2片笋吧，莴苣是吧？莴笋是吧？好，好了吗？一共是61啊。可以给你现金赔的我，啊，现金可以给。可以啊，我看我能不能找闪。是100的不？我看我能不能找闪啊？看一下啊，我可以找闪啊。今天真多现金，来，知道我喜欢红票票啊。拌的时候是什么都要还是？不要那个蒜子不要，蒜子不要，别的都要吧？别的都要。别的都要是吧？好嘞，就是不要蒜啊。下看一下，你这样看。上次吃感觉太辣了，上次感觉太辣了是吧？重，那个蒜子味太重。哦，那我就给你少，这次拌淡一点。我知道，这次味道给你拌淡一点啊。香菜要不要？要，香菜可以多放一点。香菜可以多放一点是吧？这样啊，那这次给你拌淡一点啊。你上次什么时候过来吃的？上次就买了干豆回去。就买了干豆，那你到了6点了吧？快6点了吧？上次排多久啊？就买了干豆。 2个小时。排了2个小时，是什么心情？不好的心情，这是我来的第4次才买上。这是你来的第4次才买上啊！辛苦你了，我送个鸡腿给你啊，补个鸡腿给你啊。实在不好意思啊，来，图图送客啊。美女，好吃。2、3筷子是吧？好，慢点啊，拜拜。你要什么姐？我要那个什么？这个几个？鸡腿2个，鸡腿2个。 2个，等一下啊，翅膀2个是吧？对，一个猪蹄，一个猪蹄，半个红肠，半个红肠。 10块钱猪头肉要瘦一点的，好，还有10块钱牛肉。帮你先一个一个的搞一下，姐啊。好好，我是说你喜欢吃鸭的，我要老干腐竹，还有加菜。 10块钱牛肉是吧？都给你放。然后2个腐竹，好，那就多拿10块啊。多拿几个，看我刀工多好，10块就是10块。2个什么2个腐竹？2根腐竹，2个豆角，，1个，2个啊。还有什么？那个香菇有没有？香菇没有了，刚刚你前面一个就一个，我看到一个了。藕有没有？什么藕是吧？对，藕有的啊放2片藕。
2片藕是吧？1片2片啊。两个那个豆腐干。2个豆腐干是吧？这个是吧？对。可能像麻辣香锅一样。怎么是麻辣香菇呢？这是大锅卤菜，还是2个豆角？对。我们还能买到了。能，还就能买到啊。还有猪头肉10块钱，瘦一点的。猪头肉10块钱是吧？牛肉不给你拌了啊。我昨天来的。打点卤在上面。打点卤汁是吧？对。就打这个嘛啊。对。会吃啊，姐。那肯定啊。知道我这是老卤是吧？香。10块钱猪头肉是吧？对，瘦一点的。瘦一点是吧？8根给你嘛。瘦一点就这里了啊。好。这样了啊，这样就瘦一点了啊。7块行不行？再加一点，再加一点。只能这样了啊。好。13。好。84啊，姐。正常拌啊，辣椒稍微放一点，少放一点。少放一点是吧？就正常拌是吧？对。好嘞。就加微信。你们先那个嘛，我也不吃生菜，你们先加。好。那你们给你3个人都不吃啊？对呀。我也不吃，他也可以不吃，他也。好。那你等于给我们2件。啊，对，我给你们俩单独订就好了，然后我们3个一起。什么都要啊，姐，就正常拌。对，微辣，辣椒少一点。就是微辣嘛，对，是吧？对，给你来1勺嘛啊。娘家吃东北。来，图图送客啊！姐，好吃点，来慢着。好。现在的大环境下，好像干啥都不容易。我27岁，在小县城摆了一个卤菜摊。其实这2年听最多都是消费降级，在这种环境下，各行各业都在卷，家长为了孩子上学卷，上班为了绩效加班卷，失业的为了升卷，干餐饮的为了吸引顾客卷，这都不容易。其实我做餐饮也就很简单，让顾客吃得好，吃得健康，能给身边朋友推荐也就够了。你要什么哥？20块钱猪肉肉。多少？20块钱呢。20块钱。搞点搞肥一点的。这是嘴巴吗？要肥一点的，不要嘴巴是吧？啊。好。这样啊。可以。搞个肥啊。15块8， 15啊。头条1个。小的啊，20啊，搞个大的，这个啊，32，还有什么？半个红肠，半个红肠，半个素鸡，半个红肠，半个素鸡是吧？搞2个豆角。等一下啊，半个红肠，半个素鸡，一个一个的给你搞啊，老哥。2个豆角是吧？这个就1个了。1个2个，对。1个狼。海带1个拿掉是吧？海带1个啊。还有什么？鸭肠可以了。腐竹几根？2根。好。搞点鸭肠。鸭肠是吧？够不？就这么多了。够不够？还搞一点，还加点。不够我就给你拿嘛。啊。10块钱。10块钱啊，11。啊，12块钱啊。菌子有了。什么？鸭菌。鸭菌是吧？我帮你找一下啊。有的，要几个？3个。3个啊，1、2、3。还有什么？
牛肉，牛肉要多少？就那么多。就那一块是吧？好嘞。这一块牛肉啊，24，还加一点嘛？没有。还加一点，那给你换一个嘛，这个嘛，好不好？40，一共136啊。哦，荤的单放。荤的单放，就这两个一起拌，这个放在一起拌吗？牛肉不用拌吗？好不好？牛肉不拌吗？好吧。哎呀。能了，今天球裤还没穿，平时都穿个裤的天的，上当了。过了啊。好嘞，这两个给你单拌啊，这给你拌，正常拌啊。这摆的是什么东西啊？这是胡师傅的秘制调料。哦，这是主要的。对。来。我们来看。上午吧。这也正常拌啊。我给你倒一下料油。好嘞。这个是吧？对，到那里面啊。我们的那盘小牛肉给我。等一下啊。来，图图送客。哥，叫什么？你要什么哥？看一下，豆角一个。看一下，你嘴巴怎么了？冷是吧？对，冷要多穿一点。今天突然降温。 3个香菇2个豆角是吧？也可以2个。是2个还是1个？2个。2个啊。还有什么？3个香菇。3个香菇。2个豆角，3个香菇，1、2、3。藕片是吧？对，4片。藕片我还要帮你找一下啊，因为今天不知道还有没有了。OK。哦，老哥，不好意思，没有了，老哥。没有，那就这个兰花干吧。兰花干几个？2个。 2个啊，然后半个红肠，半个素鸡，半个红肠，半个素鸡，半个红肠，半个素鸡，10块钱猪头肉，10块钱猪头肉，就这个吧。还有多少钱？13这个。再来点鸭肠。不要问多少。 你想点什么你就点什么，你想吃什么就吃什么，啊，老哥，直到你满意为止。这样。满足人家不要占地的，走来就买，走来就占。还有什么？鸭肠。鸭肠多少
10块吧。 10块是吧？就抓一把啊。8块啊，可以吧？海带还有，哦，海带没有了。海带没有了，老哥。就这样了。就这样是吧？一共是46啊。再拿2个鸡腿。再拿2个鸡腿是吧？好。50啊。好，51算你50啊。 51就51。来，把那个牛肉的来。正常拌吗？正常拌，微辣。微辣是吧？好。感觉要下大雨了。嗯？没有雨下是吧？刚刚那牛肉嘞？哦，不是他的，不是这老哥的，不是他的。我还停留在上一个老哥，我以为牛肉是你的，老哥。我也是你的，上个牛肉不要切的。来，图图送客。来，哥，好吃再来。来，下一个是谁？你是吧？要什么哥？搞点猪腿腿，猪头肉要多少？搞点14块钱，搞点15块钱。 15是吧？要哪里？拱嘴，拱嘴。拱嘴是吧？拱嘴啊！知道这样吗？嗯。你一说我就懂嘛，你要拱嘴我就懂。15啊，准不准这刀工？好。还有什么？来一个现场的。一根红肠，它是多少钱？25。25。对。 不是，我现在正往这边。我的素鸡嘛。素鸡，是素鸡还是腐竹？腐竹。腐竹是吧？我看你指那里，我以为你肯定是腐竹，不是素鸡。腐竹几根？1根。1根。28啊。28一共。要不要给你凑30？给你来个鸡腿。啊。给你来个鸡腿。 来个鸡腿，来个哦，算你30，好吧？你来个鸡腿啊！好，鸡腿给你放这里了啊。正常拌吗？少搞一点了。少搞一点，那搞一点点啊。别的都要吧？别的其他的。其他都要啊。搞2个汤。好嘞，搞2个啊。来30啊！来，图图送客。来，哥，好吃再来。拜拜。 你要什么姐？腐竹。腐竹，腐竹1根。这么开心呐？姐见到我这么开心的吗？啊？干豆1个。还有呢？猪腿肉各15。猪头肉，本地的哦，这口音是。啊？好久没听到本地的口音了。猪头肉多少？15。15，嘴巴。搞紧的紧。嘴巴吗？哦。那猪肉好吃。哎呦，不要给。不要嘴巴，我随便你哦。那你就要这里哦。我是看了这里一眼睛。那这里给你吧啊。9块5，算你9块。还有什么？牛肉。牛肉要多少？10块。10块。9块啊。啊。
你还买在人家的，你看人家不在人家的。什么？做的，半个吗？半个耳朵是吧？这半个啊，10块啊是多少了？ ，34。哥哥什么人？你看你想搞什么？哎呀，那你红肠呢？红肠几根？哪一个？一根红肠。一根红肠是吧？对。还有什么？要搞什么？怎么这么纠结呢，姐？那搁两个鸡腿。2个鸡腿是吧？好嘞，2个鸡腿，1个、2个，49啊。 49啊？嗯。我1块钱搞什么啊？给你来块藕片啊。笋吃不吃？好好好。那就来1块钱笋嘛。对对对。啊。谢谢。刚好50啊。不要香菜啊。也不要香菜啊。我要微辣。不要香菜。要微辣是吧？对。好嘞。没事，那个放那里，等一下啊。就是不要香菜。对。别的都要。别的都要。把那个鸡腿等一下。要不这米卖的便宜呢？啊。支付吧，支付。来，徒弟送客啊！姐，好吃再来。来，有请下一位。红肠是你是吧，哥？酷比小男孩要什么？红肠半个。红肠半个。对。干豆。还有什么？干豆1个。干豆1个。藕和那个。还有什么？藕2片。藕2片是吧？对。还有莴笋2片。等一下啊，等一下。藕2片啊。对。莴笋2片。莴笋2片是吧？对。鸭胗2个。莴笋2片啊。哦。鸭胗2个。对。来，还要什么？猪头肉和那个猪耳朵，剩下的1样1半嘛。猪头肉，先给你来个猪耳朵吧。啊。半个猪耳朵还是？还剩多少钱？然后和那猪头肉1样1半。我帮你称吧，13块5 13啊。嗯，好。好。猪头肉是吧？对。14。45啊。这差不多钱。对。也不用点的刚刚好啊，对吧？点的那么刚刚好。尝尝吧。哪个肠？鸭肠啊。啊。好，钱都付了。嗯。我都还没搞你就付了，我都还没搞好你就付了，老哥。到底你就50，不就搞50了吧？太积极了，付钱不要这么着急啊！好，刚好50啊。常规啊。常规操作是吧？叫我。对头。啊。对头是哪里的？死全的。我想不想死全的？不想死全的。那我想哪里？这个项目的刀工怎么样了？刀工可以不啦？可以。啊？今天还是换刀了，不太顺手这把刀。正常吗？哎，对。你们都说我铁粉呐？啊？是的。铁粉怎么也不了？都说我的粉丝女孩子多，让我看一看现场有没有女孩子，多不多？后面都是啊。你应该跟他说尖叫一下的嘛，全部都尖叫。
来，徒弟送客。哥，好吃再来。一直以来，我们总会认为，那些困难的路程才是真正的挑战，而真正让我们感到困扰的，其实是我们内心深处的那一关。每一次克服了这道关口，都意味着又跨过了重重难关。而当我们勇往直前时，也会发现步步艰难。在漫漫长夜的陪伴下，我们学会了坚韧地熬过每个难熬的时刻。终于，在不断努力的过程中，当我们回头审视走过的那一段路，会发现我们已经克服了无数困难，翻过了无数高山。而更重要的是，我们学会了如何在困难面前坚定信念，不断向前迈进。此刻，我们的眼中已不再是初时的迷茫，而是充满了信心与勇气的光芒。未来的路还很长，我们将继续前行。面对前方的路途，我们要学会如何更加勇敢地去克服，去坚持，去努力。只有这样，我们才能在人生的道路上不断创造辉煌，实现我们心中的那个美好梦想。妈妈说的那句话，孩子的世界不在哦，累，他比不了被爱人生不喜欢，每个人只懂他要走，他最后的废话，只是代价，让你别开口换成长情。墨镜戴上要帅一点，那墨镜好看哦。来，使它必须要使，不使它不帅。要什么价？那个要猪头肉、猪头肉、牛肉。这一块啊。猪头肉啊，这个可多了呀。那你看吧。买100块钱的一起。100块钱是吧？那我给你搞一。配一点。看你要什么啊？那就这2块给你吧，少一点吧。这瘦的。不是，在这上面切一点吧。哪个？那个少了，那个。哦，就这个给你吧，这个给你吧。2颗子。18，然后那个牛肉要多少？反正总共买100嘛，你帮我配吧。我帮我配，你自己点吧。牛肉一半还是？切一半吧。这个可以不可以不拌的是吧？可以。19，然后再要这个。你看要什么？豆角还有吗？还有这个的。哦，还有哦，这里还有。好，还有什么？这一半拿着吧。牛肉也拿着是吧？这一半。17。多少钱了57啊，还早呢。还早啊。100减57多少？43，还43呢。43是吧？还有什么好吃的？鸡腿呢？都好吃。都好吃啊。看你喜欢吃什么。我想每样都尝一下吧。你去点嘛，就看你要吃什么嘛。猪蹄。猪蹄一个。猪蹄一个是吧？一个。这是什么呀？素鸡。素这个好吃。安徽的特色。我半个素鸡吧。半个素鸡。素鸡是豆制品吗？不要。对，豆制品，不吃豆制品是吧？你吃什么？莴笋吗？藕片吗？莴笋藕片。莴笋几块？2块啊。拿2块一颗。牛肉要1口不多吧？鸭肠了。鸭肠。鸭翅不行吗？鸭翅。就这样吧。8块啊。还有2个鸭翅就好了，可以吧？刚好100啊。可以。刚好100。牛肉要不要拌？切一半留一半吧。切一半留一半，一半拌一半不拌是吧？对。可以。等一下，把鸭翅也不拌的。鸭翅不用拌啊。你拌的什么都要吧？对，都放，要蒜不要。蒜不要是吧？正常蒜吧。我不要紧。就不要蒜了。正常饭。要什么辣？中辣是吧？
放少一点算啊。刚好100啊。今天终于见到本人了，你说？真的吗？特别爽。你看不到我，你看不到我。你看不到他，你是个红啊！看不到文章的人，怎么看不到呢？我隐形的。来，徒弟送客啊！好的，来，美女拿好，拜拜。慢走啊！你要什么哥？我一个主持，一个主题。你干大一点的。干大一点是吧？干大一点。这个吗？哦。好，还有什么10块钱猪头肉？10块钱猪头肉。11。哦，我已经尝了。哪个？那都被盛的吗？这哪有啊？没有了，就这个了。口条有啊？口条没有啊？口条半个耳朵。半个耳朵。半个耳朵。半个耳朵啊。11啊。2个圈。 2个圈。2个圈，两个翅膀。 2个翅膀。还有呢？2个辅助。等一下，把猪蹄给你切一下啊。2个什么？2个腐竹是吧？2个辅助。来，2个腐竹。一个海带。等一下啊。好。几个海带？一个海带是吧？没有了。没有了。但有莴笋，我看到了吧？莴笋有，莴笋好像有一点点。再加个海带，再加个海带。再加一个啊。多少了？75。哎，那光了，能搞个那个。猪蹄。看莴笋。是搞牛肉，搞猪蹄。搞猪蹄吧。好。再搞个猪蹄是吧？再搞个猪蹄。好，给你挑大一点的啊。刚好100啊。好的。哎，这个一点长的给我们看。等一下啊，还是翅膀。给不到了。来。饭的时候什么都要不？多搞点花米。多搞点花生米是吧？听你这口音是附近的了。对，2尺。嗯。2尺对的。嗯。拌的时候什么都要啊。好。这锅卖完了就不卖了是吧？对，每天就1锅啊。来，徒弟送客啊！哥，好吃的来啊！慢点啊，拜拜。来，有请下一位是谁？我。你要什么哥？啊，半个。几个人？啊，我一个。你一个人是吧？对。半个红肠。对。还有呢？半根素鸡。半根素鸡。我猪头肉。猪头肉要多少？我要鼻子那一块的。鼻子啊，这鼻子特意留给你的。好。啊，10几块钱的吧。10几块钱啊。对。11啊。行。还有什么？鸭肠。鸭肠。对。鸭肠，这是哪里的话？鸭肠，这是阜阳的话。对。是吧？对。我聪不聪明？聪明。16啊。行。还有13啊。豆角几个？拿一个。一个，还有呢？一个豆角，还有要什么？腐竹有吗？腐竹有。
拿2根。腐竹2根是吧？对。好嘞。1个豆角，2根腐竹。对。还有4块啊。4块钱啊。对。鸭胗。鸭胗那刚好了啊。50啊。行。老哥不要不开心啊。你笑起来真好看。你们看好你们前面的人啊，不要让插队了啊。对，盯着。什么都要吧，办的时候。啊，对，什么都要。好嘞。等一下。来，徒弟送客啊！来，小哥慢走。有请下一位是谁？你要什么哥？10块钱。你也是1个人吗？对。10块钱是吧？10块钱鸭肠。是猪头肉还是鸭肠？鸭不是。也10块钱。那就这个给你吧。啊，把眼睛给你去掉啊。11啊。哦，可以。10块钱鸭肠。10块钱鸭肠是吧？嗯。把那个装了后面。多一点没事啊。没事。16。还有呢？鸡翅。鸡翅几个？1个就够了是吧？哦。1个啊。哦，半个红肠。半个红肠。哦，还有半个素鸡。半个红肠，半个素鸡是吧？哦，对。这就给你加10啊。还有呢？这个鸭胗。鸭胗几个？还有9块啊。9块。对，鸭胗要几个？拿个鸭头，再拿个鸡。好，刚好50啊。老哥太会点了。都知道我价格了，不用我讲的了。给你搞点小卤汤啊！他买多少？他买100。第几次来买了，老哥？第一次啊？从哪里过来啊？万州那边。我说看你怎么这么眼熟，我就问一下你第几次，我以为你来了好几次了。正常给你办还是？正常。正常啊。敢收吗？找你吗？好，这怎么收啊？我的天！湾子过来不远啊，就30几公里啊。50多。来，徒弟送客啊！慢走，帅哥，吃好再。好，拜拜。到我了。你要什么啊，姐？4块钱的莴笋。我看你那个眼睛好好看哦。啊，4块钱莴笋。4块钱莴笋，我看能不能给你找出来啊？好，能给你找出来，我就全给你啊。找不出来，他就一个，他说送给你吃。这个莴笋他在跟我讲话，他说送给美女吃。藕片，藕片是吧？2块。好，2块钱啊。然后
2个香菇。哦，还有一个莴笋。啊，真没了吗？嗯，还有。还有吗？哎，这底下好多。好多吗？有2个我看到。看一下啊。好。好。然后2个香菇。 2个香菇。 2个香菇，那个鸡腿没送的。1根。哦，刚刚鸡腿没送来，那老哥呢？老哥走了没有？老哥你走了没有？你的鸡腿还没有送给你。没走，来，鸡腿。就1个香菇。哪俩？没了。就1个香菇。没送我鸡腿啊？我没送你鸡腿，老哥，送你2个啊。不用付啊！你太客气了啊！送3个鸡腿给你啊，是3个，不是2个啊。鸡腿呢？ 鸡腿呢？不行，牛肉也可以的。鸡腿呢？我不介意的。今天我要没卤。啊，鸡腿没卤鸡腿。没卤鸡腿啊？送3个膀子啊，老哥。给你满满1大盒。好，要不要切？让我们的事业展翅辉煌。你回去也发大财啊，老哥。不给你切了啊，我亲自为你送啊。回去慢一点啊，慢点。要什么？对，就1个香菇了。这个。 1个豇豆是吧？一个豇豆，1个腐竹。1个豇豆，1个腐竹。半个红肠。这个白的那个口味买不到了，就这么整了。半个红肠是吧？拿一个菌。好，半个红肠，1个菌。然后那个海带拿一个。海带1个。15块钱牛肉。15块钱牛肉是吧？那就5块钱没办法。 15啊。15、14块9、14。36。 36啊。那个，那就没有莴笋了吗？没有了，还有香菇。我亲你眼看到香菇了，你要不要？啊，可以，再拿个香菇。要几个？你刚刚给我拿了1个是吧？刚刚给你拿1个。再拿个菌吧。再拿个菌。然后剩下来你给我切点这个牛肉，要瘦一点。猪肉肉是吧？瘦一点啊，这里有瘦的的。哎，这瘦的。肥的。稍微我给你切一点嘛，我给你切一点嘛啊。半瘦半肥嘛，就是意思是吧？9块啊，49，再给你加个香菇50啊，好事成双嘛，2个香菇，刚好50啊。多点花生。好多点花生是吧？你1个人来的啊？对。你男朋友呢？没男朋友。没男朋友，要不要给你介绍一个男朋友？可以啊。啊？可以啊。我问我徒弟看没看上你啊？你怎么笑这么开心？开心啊。 好，牛肉要不要拌？牛肉一起拌。牛肉一起拌是吧？哪里的你？我就芜湖的。就芜湖的是吧？口味重一点还是淡一点？重一点。重一点是吧？可以重一点。咸看你自己。可以重一点点。可以重一点啊。中辣就行。中辣就行了是吧？好。花生米给我多一点。好嘞。给你拌淡口味呗。 可以重一点，可以重一点，好，就这样吧。怕你晚上多喝了2杯水。来，徒弟送个啊！好吃再来。